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抓捕霸王龙。看，那边就有一只。哇！霸王龙转身了，开始行动。我们要悄咪咪地靠过去。差点被他发现了。催眠弹，嘿！霸王龙被迷晕了，挖掘机过来这边。勾起霸王龙。卡车，到你出场了。把霸王龙放到车厢上。嘿，装好了，麻烦你拉走吧。卡车翻车了，赶紧过去看看。霸王龙苏醒了，它在那破坏油桶，开始着火了。得下去灭火，冲上1瓦斗的水，浇灭大火。火势太大了，得把整个油桶放进水里。终于扑灭了。卡车，别害怕，我把你翻过来，还得把石头搬开。可以了，你先回去维修吧。谁打电话？糟糕，是巴士，他陷在泥潭里了。巴士，撑住啊，我马上过来。巴士挣脱不了，越陷越深了。让我来看看。原来是泥巴太黏了。把巴士拉上来，嘿，用力呀！哎呀，我得下去搭一把手。嘿，耶！成功救出巴士。巴士，这是怎么了？哦，原来是太阳搞的鬼。
晒干的泥巴卡住了车轮。巴士，别担心，我们帮你清理。看，挖掘机也在帮忙。只剩下最后的这一点了。哎，打破了，该怎么办呢？幸好挖掘机有带新轮胎，麻烦你把巴士抬起来吧。准备更换轮胎。坏轮胎就扔掉吧。装上这个新轮胎。要拧紧一点了。哈，装好了。挖掘机可以把巴士放下了。你跑起来看看。这就没问题了，要小心点行驶哦。嘿，哎，哇，今天的天气可真好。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声音？是霸王龙。你们知道吗？霸王龙是最大的肉食性恐龙。我得悄咪咪地走过去。嘘，不能被霸王龙发现。不好，被发现了！该躲到哪里呢？知道了，嘿，嘿！发现我！哎呀，得想个办法把霸王龙赶跑。哎，这里有一门大炮，就用它把霸王龙轰走。准备开炮！霸王龙被赶跑了！啦啦啦啦啦！原来这里有条河流挡住了去路。有办法，把石头推到河流当中。嘿，嘿，不行，我叫挖掘机来帮忙。好了，开始组装挖掘机喽。底盘、履带、履带、车头、挖壁。挖掘机把石头推到河流里去。哦耶！这样就可以过河喽！嘿，嘿，哈！谢谢你了，挖掘机。河流里，这样会污染水源的。挖掘机，过来把
把油桶捞起。哎呀，河底还有很多垃圾，我们得下去清理。好像这条河有点深，这样子可不行。得想个更好的办法。啊，有了！卡车，卡车！可以借你的石头用一下吗？把石头倒入河流里，乱喝水。下游慢慢没水了，这样就可以下去清理垃圾啦。过油桶要清理掉。卡车，过来这里装垃圾。把过油桶装到车厢里。好了，卡车，你先拉走。啊，不好，鱼儿有危险！赶紧把它捞起来。只剩下最后这点垃圾了。这个油桶牵得太紧了，我得下去帮忙。好，得抓紧点时间。哎呀，河水要冲下来了！啊，跑啊！真是太惊险了！这些木头要堆在一起。那边发生了什么？挖掘机，我们过去看看。原来是桥破了。这样的桥会不会有危险呢？挖掘机，麻烦你上去测试一下。要小心一点啊！危险！快回来！好险呐！木桥完全塌了，我们得去砍树建新的桥。挖掘机，试试看能不能推倒。用力点，挖掘机！还是不行，得多砍几斧头。挖掘机，现在再试试。太棒了！再想个办法切开树枝。有了！我要换个好使点的工具。看，电锯！哇，整棵树被锯成一段段的了。卡车，我需要你过来拉木头。看，是卡车过来了。挖掘机，把木头装上车厢。
了，你先拉走。我们还得再砍一棵树。对，就这样撑着。啊，怎么不动了？哦，还是用斧头靠谱。挖掘机把树木推倒，还得把树木砍成一段一段的。任务完成，我们拿过去修桥。不好，恐龙们被博尔冻住了，我们得赶过去救它。哎呀！要怎样拯救霸王龙呢？有了，看，我们有木棒。嘿，怎么没有用呢？嘿，哎呀，幸运的是我没有受伤。我们再用铁锤试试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霸王龙吗？霸王龙身高可达6.1米，是身高最高的肉食恐龙。你们看，棘龙也被冻住了。这次该用什么工具呢？有了，我过去测量一下，该用多大的炮弹好呢？好了，我知道该用多大的炮弹了。准备发射！哎呀！怎么会这样呢？原来是博尔搞的鬼。再次发射！太好了，棘龙得救了。你们认识棘龙吗？棘龙身长可达19米，是最长的肉食性恐龙。哎呀，大炮用不了了，得想想别的办法。汽车有了。你们快看，伊特龙得救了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异特龙吗？异特龙平均体长为10米，也是肉食性恐龙。哦不，博尔想把道路堵住，我们可不能让他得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太一。你们认识推土机吗？跟我来看看吧。你们看，推土机前面有个大铁铲，可以升起，也可以降下。现在让推土机把我举起来。哎呦，太好玩了！看，这是推土机的履带，推土机就是靠着它来行驶的。你们知道推土机后面的是什么吗？我们去看看。原来是巨大的爬犁，它可以深深地扎在地下。小朋友们，让我们来驾驶推土机。嘿，哎呦，嘿，出发！哇，这里有一堆石头。我们可以来驾驶推土机搬石头。
铲到铲斗里了，接下来把它抬起。要搬去哪里呢？就搬到马路对面吧。我们到了，开始卸下石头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看，我还可以操作爬犁。爬犁可以用来干什么呢？咦，沙袋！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去搬沙袋吧。我们到了，准备勾住沙袋，把沙袋也拖到马路对面。小朋友们，现在你们认识推土机了吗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，拜拜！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去拯救动物们。你们看，水牛被困住了。我们得把它救出来。哇，水牛得救了！耶！你们认识水牛吗？水牛，水牛。葡萄。哎呦，小猪也被困住了。小猪得救了。你们认识小猪吗？小猪，小猪。你们看，是乌龟，我们得赶紧把它救出来。乌龟也得救了，耶！你们认识乌龟吗？乌龟，乌龟。差点就冲到河里了。木桥被冲塌了，该怎么过河呢？有了，我们可以用这堆木材来建造一座新桥。好，开始建桥。先把旧木桩拆掉。当当，铁棒，锤子。终于敲松了。挖掘机，把那个木桩也拔掉。我来拿根大木桩来做桥墩。麻烦你把它插在河底。太棒了！顺便把这根也敲下去。木桥的主体已经搭建好了，开始铺桥板。铺在这里，挖掘机来帮忙。对，就铺在那里。
究竟是霸王龙，得加快进球速度了。要把所有的钉子都敲进去。霸王龙！挖掘机，快过来！嗨，今天来炸山取石头。到了，我们下去安装炸弹。安装好了，拉我上去吧。到下面去等待爆炸吧。炸弹快要爆了！真的是太惊险了！你看，石头被炸得到处都是，看来有够忙活的。挖掘机，一起来帮忙吧！我会清理掉的。勾起石头，把它扔到山崖下面。嘿，石头清理完毕，巴士，你可以过去了。我们现在去呼叫卡车。卡车装上这块大石头，卡车小心！这块石头太大了，卡车拉不走，得把它敲碎了。接下来把石头勾到卡车的车厢上面，要先把它们聚一聚。开始装石头。装满了，卡车，你先拉去工地。我也要勾一块石头去工地，就勾这一块。往后倒，往后倒。好了，挖掘机，把石头装上车厢吧。再多装一块。卡车，你先把这车石头运走。怎么了？我得上去看看。原来是霸王龙，它掉到坑里了，好可怜呐，怎么爬都上不来。霸王龙，别担太惊险了！挖掘机，麻烦你帮一下它。
耶，成功了！挖掘机，把霸王龙勾上来吧。要轻一点，不要弄醒它。霸王龙，是我们救你上来的，别伤害我们！再见，霸王